电影院，继续拯救世界。这是一个悲伤的故事。为了复仇，男主拿着40米长的大刀，是要杀出一片血色天空。哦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儿。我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你七六五四三二一。靠，这段过了。哎，怎么以前的黑白默片也拍得这么不走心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地下十一楼的森姐。本期给大家介绍一部日本高分喜剧《默片解说员》。哎，解说员，读出这三个字的一瞬间，我的小脑袋瓜灵光一闪，原来不是默片演员不敬业，而是有解说员在背后给他们撑腰呀。在20世纪20年代之前，电影还没有声音，默片来到霓虹，仅催生了我的同行前辈解说员，又名辨识，说他们是那个时代的顶流，可一点都不夸张。现场直播一镜到底，声音、演绎、情感都拿捏得死死的。而代表人物必定是圈内大神上冈秋生，只要是他解说的片子，票房肯定蹭蹭上涨。他的场子更是一票难求，场场爆满，连村里的孩子为了一睹大神本尊都能做出这种事。没钱还想圆梦，只能爬剧场狗洞。说回圆梦，肯定不只是看电影这么简单。穿蓝衣服的小男孩，我们叫他小蓝，他的梦想是成为电影解说，最好能和他的偶像上冈秋生一样出色。穿红衣服的女孩，我们叫她红红，梦想是成为默片演员， C 位出道，惊艳时光。毕竟那时的女性角色都靠女装大佬撑起，市场处于低位，这是入手的好时机啊。看啥呢？志趣相投的他们相识于一次剧组拍摄围观现场，那时蓝哥和小伙伴看得正兴起，不小心撒了手放了狗，把现场搞得一团乱，顺便引起了警察叔叔的注意，还把毫不知情的红红卷了进来。跑着跑着，只剩他和小蓝两人，一切都像是刚刚好。两个小孩子跑啊跑，一不小心闯进镜头，撞翻了演员，抢了风头，人生第一次登上了大荧幕。没错，这部默片后来上映了，解说他的就是上冈秋生。大神不仅给这片做了旁白，还施上了独门绝技，用七种声线给里面的所有人物配了音，连狗都不放过。汪！而小蓝和红红乱入的那场打戏，在大神的嘴里，他俩的落荒而逃成了为父报仇。哈，敢不当！果然有大神加持，一星烂片都能飞上枝头变五星呀！亲眼目睹偶像解说自己的荧幕首秀是一种什么体验？这道题小蓝最有发言权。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好想拉着大神不让他走。当然，这一切都离不开红红的出手相助。既然如此，不如搞点奶糖七七八。默片解说本来就和奶糖更相配呀。为了泡妹，小蓝铤而走险，却惊醒了在做宝可梦的老板。老板一顿操作猛如虎，红红没有等来奶糖，跟着妓女妈妈搬家了。咻！时间来到10年后，小蓝终于实现了儿时的梦想。每天通告赶不完，粉丝奔走相告，只为等他出场。这个他，有时候是吴彦祖，有时候又是刘德华。没错，他在 cosplay 知名解说员。事情是这样子的，小蓝本想当辨识，不料他误入贼窝，成了棋子，被迫假装知名解说员在各地巡回演出。虽然心里100个不愿意，可盗贼头子人狠话不多，小蓝只能乖乖听话。于是他负责在那里讲啊讲，盗贼负责把家抢啊抢。然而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终于在一次行动中，他们被警戒小五郎盯上了。别怀疑，还是当初追他们几条街的那位警察叔叔。小蓝连滚带爬上了车，盗贼头子希望小蓝伸出援助之手，这么好的机会小蓝当然不会放过，他选择了放手。放手，放开所有，背起杆子要放手。但也不知是路面太颠簸，还是上天的安排，走到半路小蓝也掉下了车，和他一起掉落的还有一个手提箱，里面满满的都是赃款。小蓝虽重获自由，可这箱子钱太烫手，他想交工又不敢说出真相，只能偷偷把箱子放在警局门口。他要悄悄地走，然后惊艳所有人。我在马路边捡到一箱钱，把它交给警察叔叔手里一边，叔叔拿着钱。哎，大兄弟，你箱子掉了啊！西吧，小蓝只好提着箱子继续往前走，走啊走啊，就走到了青木馆门口，看到了刻在心底的那个名字，他的偶像上冈秋生。接着又目睹了一场撕逼大战，大概内容就是这里的三位年轻乐师被同行挖了墙角，根本不懂打工人的苦，你根本不理解996的痛。说完他们头也不回地走了，气得老板直跺脚。小蓝心想，是不是系统都看不下去了，我那么惨，临时给我掉落了奖励，我愿意007。老板感动了，
当场同意让他加入青木馆打杂。老板让他住在戏院楼上的胶卷仓库，撬给了小兰藏箱子的机会。为了逃过警察的追捕，小兰隐姓埋名，打算从头开始。再说回青木馆，这里已经没了昔日的风采，一直被对家菊会社打压。社长是个黑社会，为了自家喜欢戏剧的千金，打造了一个影院，把青木馆的人挖得所剩无几。曾经的天团，如今只剩下老板、老板娘、三个乐手和三个辨识。乐手无精打采，不给力。负责解说的三位爷也没一个省油的灯。一号解说花美男，传说中的少女杀手，流量烂片担当，一个眼神迷倒一片。二号解说壮大叔，传说中的卖肉杀手，技能是疯狂出汗，边解说边脱衣服，这技能简直闪瞎我的眼。三号解说员文艺咖，传说中的大神级杀手，山冈秋生，如今的他已经过气，也看见了未来，认为电影不需要解说，经常带着观众安静的欣赏默片，效果虽不好，但能治病啊。啥子病？失眠。他的落魄程度和青木馆的地板有一拼，还经常喝得醉醺醺。小兰根本不敢相信眼前的这个人竟是自己的偶像。惨就一个字，我要说一万次。最惨的不是表面的落魄，还有内部矛盾。花美男私下毒舌又刻薄，老板和老板娘又不敢得罪他，毕竟管理剩下的人不多了，他要是再走了，生意就没法做了。然而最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，眼看演出就要开始，山冈秋生却醉得不省人事，其他两位解说一个嗓子疼，一个一脸傲慢，谁也不愿意救场。于是小兰见机行事，我上，我真的行。老板没有更好的办法，只能按下同意键。万万没想到，小兰往台上一站，连剧本都不用看，就声情并茂地讲完了一整部《茶花女》。台下观众纷纷掏出小手帕抹眼泪，她说的也太好了吧！啪啪啪，掌声那叫一个响。然而大家都在为此欣喜若狂的时候，被 copy 的山冈秋生却怒了，抓住小兰就是一顿吼：“模仿是没有前途的！”小兰辗转反侧了一整夜，终于悟出了画中真谛，凭本事把原本走凄美风的南方罗曼史魔改成了带颜色的喜剧。不要看这封信，我下面给你吃。我现在立刻就要吃啊，好吃，是红烧的。啊呜！台下观众一听这个，可来劲了，满脑子都是黄色废料，哈哈哈哈，笑到头掉。小兰的精彩表演被对家千金盯上了，巧的是，盗贼头子也是对家的手下。你完蛋了。小兰一战成名，能把正剧解说成喜剧，导演都想请小兰当编剧。但别忘了，树大招风，小五郎赶来了，他带着他的通缉令赶来了。虽然小兰没被认出来，但他心里直打鼓，现在跑路还来得及吗？老板拜托他再坚持一下，帮青木馆渡过难关。面对这波捧脸杀，小兰只想说，走不掉，我他妈烦死了。哎，抽屉去哪了？哦，原来是冲到隔壁打了花美男的脸。想不到吧，花美男竟然是个衣冠禽兽，光天化日竟想对妹子潜规则。被坏了好事的花美男更不爽，两人对着抽屉大战了几百个回合。只趁机逃跑，遇上了也在逃的小兰，两人手拉着手一路跑到大街上，好一出英雄救美，就是有点似曾相识。没错，他正是小兰的青梅竹马红红。此时此刻，他已经实现梦想，当上了默片演员。然而娱乐圈水太深，红红此刻想私奔，可满足私奔的条件，那就是你得有对象啊。可是老板对小兰有恩，他不能一走了之。岂料第二天，盗贼头子找上门，拿着枪指着小兰的脑袋找他要钱。你断我财路，我回你嗓子。还好红红及时赶到，他才保住小命，嗓子受了伤，演出却不能停。红红在后台看着小兰正常说话都费劲，心疼极了，干脆冲上台和他演起了对手戏。有了红红的辅助，这场演出出奇的好。然而红蓝 CP 却没能正式出道，看着粉丝们蜂拥而上把小兰围住，红红只能悄悄退下。已经跳槽的花美男看他俩相亲相爱，气得发狂，找人把红红绑去了菊会社，要把他送给社长快乐快乐，却被社长千金当场打了个正着，里面没有任何人。这此地无银三百两的，千金打开门，看到了和小兰闹绯闻的红红，很是妒忌。这个女人竟然和我家哥哥是青梅竹马，她决定趁此机会刨根问底，哥哥他拉的屎是香的吗？就在这时，小兰单枪匹马闯进聚会社，你过来呀。
们的动作都慢了。小鬼，你弄啥嘞？得亏小兰躲得快，手下就这么冲了冲了冲了过去。正在解说的花美男目瞪口呆，观众们更是一脸懵逼。20世纪初的技术就这么先进吗？裸眼 3D 都出现了。兜兜转转又回到了那个问题，你俩到底要不要私奔？小兰是个仗义的人，她要红红先走，独自赶回青木馆救场。两人相约火车站，不见不散。此时的青木馆乱成了一锅粥。就在前一晚，盗贼头子为了找出那箱子脏钱，把管理翻得乱七八糟，所有胶卷都被搞得稀碎，简直犹如台风过境。老板哪见得这景象，差点离开这个美丽的世界。我觉得还可以抢救一下。放映员拿出那箱奇怪的珍藏，变身剪刀手，开始构思一个新的故事，让英台和罗密欧成了 CP， 与另一对 CP 梁山伯与朱丽叶一起大战伏地魔。哦，这就是远古时期的混剪大神吧？那边观众们都入场了，左等右等不见开始，等得想退票。还好小兰及时出现，将解说进行到底。不得不说，这混剪就是不一样，上一秒还在你死我活，下一秒就上天了。哎，是真的上天了，把观众的注意力抓得死死的。眼瞅着就要收官，盗贼头子却突然出现，砰砰砰砰乱开枪，现场一片混乱，观众们做鸟兽状向四周散开。大神急中生智，模仿警察叔叔大喊一声：安静，我是警察，我信你个鬼。你这样子很浪费，专家说喝酒不好，真是少年不知白酒香。等到真正的警察赶来已经晚了，青木馆着火了，还好人都逃了出去。紧接着又是一通你追我赶，小兰骑着没了脚踏板的自行车，盗贼头子蹬着不咋好使的三轮，警察愣是让车夫加把劲儿追上前面两位。啊，这是一场激烈的飞车追逐戏的。骑上我心爱的脚踏车，他竟是人力自行车。骑上我心爱的脚踏车，前面竟然是上坡。上坡不行，他让我远离烦恼和忧伤，他带我重新回到自由天堂。来吧来吧，和我一起上路，溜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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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为什么？故事的最后，盗贼头子被击毙，小兰进了监狱，仍然没放弃解说梦。红红左等右等都不见小兰出现，只好一人上了火车，摇身一变成了知名女星。但她没忘记和小兰的约定。到这里，这部喜剧片也结束了。要记住，适度追星怡情，过度追星伤身。毕竟塌房年年有，最近特别多。除非你自带锦鲤体质，能和老板一样，从一堆残骸里挖出钱来。感兴趣的小伙伴赶紧去看看吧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如果你想收看更多精彩的视频，记得点击订阅并按下小铃铛哦。我们的口号是"狗是狗是狗是"。